花友们，下午好。最后呢，再一次给大家拍一下这3颗牡丹鸟摆在一起的样子，真的太满足了。因为我看有些花已经逐渐泛白了，就是粉色花已经逐渐泛白，我就准备给它们剪下去做干花，因为它的质感是可以做干花的。原本是有2颗白，2颗粉红色的，然后有1颗送给朋友了。牡丹鸟今年秋冬福建两广喜欢的一定录哦。花期就是从春节前不久一直开到现在，我觉得我不剪下去，它们也会这样一直开的。然后开到刚开始的时候，花心是这种黄色的，然后开到后面已经是这样子的，所以呢，我想趁现在好看的时候给它们剪下来。花友们，这是我把这3颗剪下来的花量，是不是很爆炸的样子？看一下哦，哇！然后可以剪下来做干花。今天我朋友生日，我要送给他哦。今年呢，就是我一定要种个10颗左右，然后朋友很喜欢，找我预定。喜欢的千万不要错过这个牡丹鸟，我已经介绍了好多遍了，福建两广值得推荐。好了，喜欢我的视频帮忙关注一下，记得1键3连，再见。